郎，十郎，既來之則安之，何以過庭不入嘛？李君如拜見伯母大人，安好啊！十郎，是否半夜三更不宜託請良媒親來下聘呢？我想高攀着條塊玉女家，咁你黑先和下家，不惜千金奉禮茶。咁唔使，小女呀，冇用千金價，培訓論才華，母女淪落了，被遺棄於故皇家，望得個好嬌婿，要換嚟添升價。伯母大人，你請放心啦，你十馬路如有個情花，當初天雷怒劈，食香不節亂鬧牙，咁就好咯。乖底難防養女，暗中仰慕你才華，待我無事十馬差人來呀。小玉啊，小玉，小姐，伯郎，女呀，我攜無子走迎街客，你香閨可有合歡茶？十郎的是有心人，大可圍爐同夜話。浣紗，外邊風起夜寒啊！快啲款待相公到小姐閨中奉茶去吧。相公請。趙玉娣，哎呀，我哋新婚宴已襟枕上溫，你緣何落淚啊？吓，十郎夫，妾本輕微，自知非匹，今次色外託其人
並非薄幸之人，你何必作此差言自語呢？啊！想古人有萌心之言，是人亦有萌心之語。願解我3尺思路，代我寫下萌心之句啊！滿莎，咩事啊，小姐？你嚟得真係啱啦！你大婆我在雙合之中，除咗夫妻蘭數段3尺，同文房4部，事後你家姑爺是乜嘢啫吓？是萌心之句啊！哦。未寫萌心句，先露紫玉叉，刺出相思血，和墨寫情話。小玉妻，多謝十郎夫。水上鴛鴦，雲中翡翠，日夜相隨，生死無悔。人與山河自成日月，生得同衾，死得同月。爹爹，咁而家點啫？靜兒，你唔使擔心，世上你4位姐姐。佢敢魔將為妻，我都少了一個狀元之勢。好，等我暗中將利益提拔為金科狀元，然後與你配嫁。多謝爹爹。稍兒過來，太尉爺有何吩咐？你立刻傳於禮部，放榜之後，凡天下重色士子啊，先要拜太尉府堂，方得主選。遵命。新科進士登門主選，新科進士登門主選，拜見恩師，免禮。謝恩師。哦，稍兒過來。知道。得女婿獨佔鰲頭，老身願望今日此成，真令老懷大慰咯。小婿一時僥倖，都係天賜鴻福啫。今日你節貴成功，餘兄可喜可賀。而引為張元爺，禮部有令，還天下重色士子，榜上3員，去到太尉府堂拜見，方得主選。快上福太尉說我家中有事，改入登堂拜見。回稟太尉爺，我是新科狀元現在良緣，迷戀歌姬，3請3催，未肯登門助選。
我，你翻出嚟，知道？利益不知我你提攜之恩，竟敢藐視三代。阿公仔，恩師，你正講袁從關外歸來，已有本就討參軍，我表示新科狀元跟隨你去啊，等佢永不還朝，以是我一時之法。憑恩師主意。哎呀，爹爹，女兒何必心軟？為父的自由主義，阿公仔，利益乃是我心許之人。佢參軍袁術之前，你要加以照料。佢如有家書寄返啊，你要將佢暗中沒收。你記住，佢如有後悔之心，你要速步為師，知道？遵命。去吧，明真告退。齊得兩軍到口，等候參軍起程。傳令三軍稍後片時，待本官與夫人稍聚離程，隨後便到。遵命。十郎，邵玉齊，好個頻吹，話短情長。我十郎仲有養年還鄉之日，願無另取虧負之事嘅。十郎，軍慶啊！呢位就係嫂嫂啦。哦，拜見嫂嫂。崔大爺叔叔又嚟。係十郎啊！我哋知你今日遠戍邊關，特來送上一程噃。軍慶，我祝你一路平安，他日揚威塞外啊！係，多謝賢兄賢弟。啟稟李參軍，天時不早，請參軍立即登程。稍後，邵玉齊。我故人崔氏懷不世之才，乃及三餐飽暖。下兄俸祿微服，皆有蒼蒼慈母。望小玉妻能愛屋及烏，把我故人時家關照啊！我會啦。余兄感激感激。君如兄珍重珍重。十郎去意。君如兄珍重珍重。